大家好，我是赛赛。对于美国而言，当前的局势就是非常的不顺利，各种麻烦事总是袭向美国。美国过去犯下了太多的罪，制造了太多的灾难，但是也透支了所有的国运。对于美国而言，那就是做过的恶迟早要还的。如今美国在各个领域都开始遇到极大麻烦，可以说再也没有顺利的事情了。美国人已经养成了好逸恶劳的习惯，不愿意继续奋斗了，也不会创造财富了，只能依赖掠夺全世界的财富。可是随着全世界越来越多的国家的觉醒，随着美国实力的衰落，越来越多的国家开始主动站出来反击美国了。美国在来自各个方向的全面反击之下，开始显得十分焦虑和着急。美国人开始不择手段的出招，开始疯狂的进行财富掠夺，甚至丢到了遮羞布，抛弃了所有的底线。可是美国越疯狂，遇到的危机也就越严重，美国陷入到了恶性循环之中了。美军是美国全球霸权依仗的对象，但是如今美军也遇到了麻烦。不可否认，美军依然是世界上最强大的军队，但是美军也和美国一样在走下坡路了。如今的美军不仅仅装备事故频发，内部也是丑闻不断，士气十分的低迷，战斗力堪忧。美军内部显得十分的混乱，各种利益之间疯狂的争夺，为了索要军费，各军种之间猛烈的撕咬。在海外，美军陷入到了袭击的漩涡之中，几乎每天都会遭遇袭击。为了避免袭击造成的伤亡，美军开始在非洲、中东撤军。屋漏偏逢连夜雨，美军在日本战机连续掉零件，演习中炮弹竟然跑了出去。美日出动3000多名士兵，于6月24日开始了规模盛大的军演，声称要坚持18天。可是第一天就出事了，一枚炮弹突然打到了靶场之外的跑道上，给当地的民众造成了极大的恐慌，发生了严重的事故，美日被迫暂停军演，可谓是出师不利，倒霉透顶了。当然，对于美军而言，倒霉的不仅仅是这一点，在黑海，英国军舰遭遇到俄罗斯当头一棒，美军吓得赶紧命令军舰撤出黑海，忽悠北约盟友军舰进入黑海替代美军使命。在美军经营了18年的阿富汗，局势更是发生了让美军难以接受的变化。美军打击了20年的塔利班，不仅仅没有被灭，反而在美军撤军的背景之下卷土重来，发起的势如破竹的攻击。塔利班在短短1个月的时间内就夺取了80多个村镇，缴获了100亿美元的美军武器装备，导致美军20年的布局毁于一旦。阿富汗政府军已经开始军心涣散，失去了基本的抵抗力。阿富汗政府呼吁美军等提供紧急的支援，并且警告称，如果得不到外界的支援，塔利班可能在5个月内就占领阿富汗全境。很显然，阿富汗的局势对美军非常不利，美军付出了巨大代价，经营的一切都可能付诸东流了。大家好，我是赛赛。